给你面包你也不吃，你想干啥？也不怕人，是被弃养的，干那么怕人？喝可乐喝不啊？喝包可乐。啊，你也喜欢喝可口可乐啊？竟然喜欢喝可乐啊！你这么金贵啊，水不喝，喝可乐啊？那。喝吧。累死我了！我看你怎么办。你没点来拿来吃。无奈看着可口可乐，你也打不开喝，只会啄那个罐子啊！你真金贵啊！水不喝，喝可口可乐，拿水给你喝，就下来吃了，水都不喝，喝可口可乐啊！真他妈金贵啊！倒水和可乐给他选，看啊！水看都不看一眼，可乐倒下来，你看啊！他喝可乐，他们看看喝可乐，你看嘛？这家可乐倒下来，你看啊！别的，啊，可乐就喝了啦，这家伙！这个家伙，水不喝了。哎呦喂，膀子都疼了。这边是华润矿泉水，这边是可口可乐，你个婊子养的，喝可口可乐喝个不停啊！
水一口都不喝啊！真是金贵啊！这罐都给你喝，你把它喝完。咦，喝够了？啊，是不是喝够了？喝够了？